王老板了，心里想还是欢喜个露露。虽然自家让江阴与高几步与南，这样乡屋里面租置房子了，但露露双宿双飞。虽然露师傅妻感情得来得好，而且露露啦生意上浪向还能受理一臂之力。不过自从嫁入李闹之后，搿三娘年纪没轻，玩法刁，受了搿子媳妇方面半夜叫王老板到露露谈分手。那么王老板没说法，拿个露露去家家不了做红菜。不过心里有什么个？一个叫万病之妻，露露的眼光也会看中来做红菜的。老子讲等得真正有啥呢？为主来么房子人员了啦，我这样可以金屋上将。嘿，想不到一粒豆子砸彩电，搿露露居然口上子做红菜，说个要结婚着。我有个人不认得结婚来吧？人不与之高三，竟然勾搭露露结婚，想不了。不过晓得个总裁聪明啊，搿露露属于帮夫人，啥人搭厉害了，啥人不得好了。你看，我搭露露一分水了，补偿关脱两百个生意一路手上，搿总裁个生意得一年好一年。这张帖子么大致里拿来7岁，现在坐了个水面浪向，盯了露露个白云上看，漂亮。看来看去，搿张面孔，搿种身材，为啥人还搭里比？你看呢？咋子婚纱惊艳，胡子齐白妩媚，so一口一舌迷嘛，两双眼睛盯了个子，心里想叫我老夫子，不知啥个味道了。那个一举一动，但不过李闹两只眼睛。今朝龚美楼结婚，是自家菜是一定要来的。一直来，要看看那王老板搭了龚美楼，也真个头清爽了。二来，谁也搭那龚美楼别别面头，看看啥人他男人欢喜。三来，谁是要让龚美楼婚礼浪向吃那个吹，推推那个台，展展自家的威风。今朝里是可以当杯，对方烫得了一球一球雨点式，过了个肩高浪向。身上扎一件白素胖水子里色衫裙，一双高跟皮袄，头颈里向为刀子跟金昂里，哎哟，抽着抽得来。前两年王老板搿搭看着讲看得来个，4年为自家一身打扮，也知得来是个白水公主自家，其实就不伦不类，自家并不过上。啥人晓得自从大政大富贵过后呀，王老板两张眼睛从来不离开过龚美楼身浪向，心里叫也是个气，也是酸。做啥啦？新郎人做着人家个新娘子，你不舍得咋？本来盯了这个路浪口，不离石岸上生意们都不转去。那各位我说得好。不怕不适合么？谁怕后必后？那现在一看一说起，这个女人哪不得看中你？嘿，你不是看相人，看相对同地呀？那是阿拉来不及，咁么呢？搭点菜，好嘞，啥个说不得？新娘子也是人家的了啊！奶奶，我去搭一转了，我到中午再去打相打。算了算了啊！那么你今朝来是讲一声，我到了龚美楼，啥人海口？那不能问得出。你搭龚美楼来的一大门，一个小肚子一个大小子这蛮清爽。嘿，搿用得上门户啦，用不上门的也是。当时我海口阿啥？催人多说话，嘿，哎，侬好看。侬么谁自家顶好看，好不啦？侬顶漂亮了，为啥人比侬漂亮呢？对不啦？哦哟，靠我啊！王老板是好朋友，非着那为了我身浪下用彩票，对不过来一口呀！新郎新娘来着啊！大家看看去，来一来啊！今朝人家办喜寿，说起来，侬识相点好吧？别玩啦玩啦。哦
哟，这里么唔少呀？结婚3年唔到些哪几地上？哼，现在给他已经嘴巴大，脑袋水里面往那一上。新娘子来进这着，大哥，别放里狗门啊！狗妹喽，根本不认有的这个一出来进去，为啥呢？这王老板打李娜，谁是里面口几个人？一个来人人，一个三个自家认得完。过去最啥意思呢？难免尴尬，大家是也不靠我，好病啊！所以，老总在水池鼓浪向一拉呢。红仔，这个一出，谁不要过去了？总在心里欣赏。耍起楼不肯过去，没有这个一出浪向有王老板，你不人有过去，你不想过去，我得也过去。耍起们现在两样子，我当你夫妻也，乃是我家之物，这个名字就这一只个，所以谁抓了个是漏漏，搿只水杯男孩子，过来到搿只浪向王老板门前，这个王老板。警觉了，我要警警侬。昨天么侬大美老爷对吧？我要谢谢侬哦，露露啊，侬讲是吧？狗妹了个脾气啊，大子上面浪向还不会吃啥个？想记住大子这个一桌子呢，我到王家里这个已经翻过去了。再说我大里等了一段个辰光里待我的确不错，人人打记恩不记谁，想他给他但是落落大方，啪，随便一句，红人讲他对。我今朝顾美路能够做新娘子，要谢谢大美老爷。对王老板忙忙应应，如不是你弄我都不了总裁，我是没机会做新娘子的，因为你没这个勇气，不够当我结婚的。这王老板是宽不眼里，每还只400本是恭喜新娘不了总裁，嘿，这张面孔尴尬子拿起水杯。把露露的杯子一拍嘛，一饮而尽。可见的王老板这种样子，李娜心里想一个男人从个米袋来让涌上来。阿姐啊，恭喜你今朝做新娘子啊！哎哟，巴山到得嘞，风光的嘞。你们开开心心做新娘，理都是也得退休心上，理都为了让妻子呢呀。伊实在是讲你别忘记他，你是舞厅里向出来的，搿点副卡统统在了让妻子呢呀。晓得关。想掀我来地推我台，那么今朝我婚礼啦，你想推我台呀？哼！对李娜妈妈那个自家人来，你想到我来对方，迷了。好，李娜妹妹是吧？哎呀，伊拉都为是有良心，没弄我忘记他。
丽娜，看到伊拉对我谢谢啊。红仔啊，刚刚妹妹讲了几个，侪是老朋友嘞，侬也侪认得的，侬看哪能办啦？搿总裁叫拎得清，对，搿几个嘛侪是老朋友嘛啊！搿个过两日天我来请客，叫拉侪欢喜吃西餐个，国际饭店西餐厅吃极了，吃大餐，我来请客。丽娜妹妹，请侬呢，侬叫拉侪请得来，到辰光嘛，我带子新娘子一道去了。妹妹啊，姐姐还等吃侬的喜酒啦。哎呀，阿姐啊，妹妹我是想嘞，丽娜毕竟年纪小，生意来了知福旺，终身大事心福旺。来做家里把啥的起一方，窦太太的位置以太太讲，别一起好好推行。我有搿个三女人去吧，给我满当当，总在预告线，搿个就是我今朝顶顶昂出的然后。不过对李妈妈见我公买了谁知把无人来带也别听。哎呀，丽娜妹妹啊，侬到底年纪轻嘞？女人呀，总归要做太太的呀。有的做太太管伊点几房，只要迭个男人欢喜我，我也欢喜伊。抓到了男人的心呢，就是本事呀。红仔，侬讲对伐？搿总裁是我觉得让后啊出来的。我有个三女的刻薄了海啊，讲得出搿个闲话，露露脾气大啥个？反脾气上来，苍苍两记耳光，搿是今朝事体的弄下。为哈？露露男主子的性子神杀应付，搿不眼睛吹上去？对，哎呀，是我摆到了阿拉露露十六军下的哦。对王老板妈妈，嘿，自家女人看看了啊。露露，一只胜利这个面孔对真子丽娜，妹妹啊。侬年纪轻，跳得动，演得牢，马路的跳，过个头吧。将来多赚点钞票，陪个好家长，嫁一个好男人，去做侬个大太太啊！哦哟，搿丽娜就你对露露，哎呀爹啊，叫我过头吧。现在是三宝也轮不得我，为见我搞个好男人做大太太了，我做得到的。这个王老板对我也不是真心的，不比个总裁，虽然讲愈嫁愈实，这样够当你结婚。这个王老板这个缩头有句啊，心里想个点气唔去发，好说那王老板出眉头，王经理，啥天？帮着你们，好说我出眉头子。想要么我帮着你出眉头，好了吧，今朝人家办喜酒。啥腔调，不要事情烦恼，好吧？当然你们谁是烦恼呀？啥意思啦？哎呀，你要是听看看，人家做红菜结果买了搂，哎，结果还疼啊！奶奶，丽娜，李明当心，那我是外地人啊！哎，侬个人哪能不讲道理呢？人家名字叫了好听呀，叫顾美露，根本是叫露。侬叫啥了？叫丽娜，搿么叫侬啥？娜娜、阿娜、妮娜，难听不啦？对不啦？好了，别的，那红烧地胖来了，那搿张皮侬顶欢喜，我等侬消下来，好吧？来，谁帮我吃？你不许吃！啊，我不吃，侬吃。到现在为止，搿个婚礼举行得相当的顺利。丽娜就你的，你公美楼今朝总共也有好了。搿些总裁的朋友看见是呢，侪是个迷花眼线。尤其是搿个总裁，今朝搿张面孔，不像懒虫，只像蛮子，为啥么已经老死一样？就你的刚正一个沾面，但你搂比保护来着。葛么现在，
我也常常来中这个吃，所以哇啦一声，大家写的新姑人，你为他唱青衣虎队，今天还几位啊？这房里公门，让新郎过来唱一招啊哈！不晓得哪个句闲话了，叫一场激起千人浪。本来大家吃子的醉了，人来的兴奋的，顶哈么有点寂寞了呢嘛呢。听见搿句说讲，新郎哥会唱京戏会青衣花队了。哦哟，有两马一样起哄着，来，新郎哥来一招，新郎哥来一招。李娜顶来的做红在了浪口，哼，把我弄这样子啊啥？今朝么，我要看那张面孔，送满比来送。搿总在得这个弄尴尬的，说个叫我唱京戏啊，手着面孔尴尬了，那么讲了上面老向。对李娜茫茫那个小女人带去了海外，想见总在吃洋香的龙江了。今朝的龙江总在谁是龙江的公妹了？搿么那哈，与我搂了海，龙不江。哎呀，妹妹啊，侬今朝是龙江那家夫嘞？那家夫哪能会唱京戏了？伊非但不会唱京戏，宁波台湾不会唱的呀。对能吧？不要弄生意嘞。今朝我带家夫来唱一只歌，大家讲好吧？你这样句话吃亏嘛？搿大家反应呐，本来对中在唱京戏啦，没啥兴趣。说搿张嘴巴里会得唱得出青衣花队，哈，唱出来不灵。现在说哈新娘娘唱歌嘛？哦，搿新娘娘这样表示，搿位美人之里唱出来歌，本是甜的。这个大家注意来，走到新娘子身上。哎，蛮好，新娘子来一张，新娘子来一张。露露，忙着意外厅当中一脸落落大方。那么今朝我就为大家唱一只《天上神机》。哎，今朝也蛮巧，大名鼎鼎的石狮先生高伯文还来吃喜酒的。高先生，搿麻烦侬帮我伴奏一曲。高伯文本来要上子去的。今朝吃喜酒吃出外快来着，为了伴奏了这个，蛮好。那么既然这样嘛，我琵琶得到了啦，哎，愿意为我们新娘娘来伴奏。那么高先生，请来。好的。不晓得那一曲给我唱完，啥都唱得好，后头是哗一片掌声呢。新娘子唱歌没有啥稀奇啦，今天这个还有个机会，北洋接新郎过来唱着京戏，大家是啊哈！不晓得那刚刚露天总在家会，总在心里开心，啥天你爱我了？不爱我，不欢喜我，不会听我教诲。这个女的实头有帮夫的，你在听什么呢？我有李娜个三女听说，别叫我吃洋香，晓得个呀？要我吃洋香，随时要贴露的蛋。哼，这不今朝也试试看。今朝嘛，我非得要让露扎面子，要让那李娜开呀开不吃，不把面子。那么总在也会唱京戏，哪不会唱？立起来，这个，李娜妹妹，我晓得了。侬今朝非要叫我出洋相，非要叫我唱京戏。好，唱京戏就唱京戏，唱青衣就唱青衣啊，没问题哦。唱得不好，大家呢不要怪我，哎，也不要笑我。唱得好了，大家拍拍手。碰碰响，好吧？那么阿就这个啦，
还有你来走吃在老发最风筝，你哪会唱啥个惊喜呀？大家不要听伊个，红蛋吃摘脱了，伊哪能会唱啥个惊喜啦？阿姐啊，姐夫了啷讲自家会得唱京戏嘛？你在让你唱口呢？对个，哎呀，露露，侬莫担心啦，红蛋，侬当我不会唱，哼，今朝我搭侬结婚，我交关开心啊！今朝叫金银不露香，我就唱一曲《苏三起家》。苏三立了红铜线，将士来在，大街前卫，曾开言我心内，参国王的君子，听我言，哪一位去往南京，专与我的三郎把心传，就是苏三把命断，来身边劝马，我就当报还。不晓得你唱我们大家眼脱呀！不要搿张面孔搿张嘴里唱得出搿个声音啊！并知几秒钟有两个网友内服住的，哟好！露露啊，万万想不到你总在为什啊一些呀！幸不是今辣辣总在个面孔啦，相知一记，丽娜妹妹啊，那家夫没得侬推对吧？丽娜万万想不到，哎呀，那个总在啥辰光我会唱京戏的？旁边王老板应哥哥一声，搿个就叫一鸣惊人。本当个心里向是气唔去吃，现在没原则，在望着旁边王老板个边波浪向，哎，侬这个女哪能介辣手了？搿么总裁啊，男孩子，搿嘛唱歌噻，戏嘛唱歌噻，风头嘛吃噻，面子嘛扎着，是不是总裁有点轻飘飘子，飘飘着？各位，光光露露那记，各位唱歌来，我今夕也唱歌来，下来呢，搿么讲，我要带了露露啦，来跳支舞来，拨大家看看。靠一天么今朝不是70岁了，弄得两口表演是个，连跳舞没顶好。各位美女是歌唱得好，舞肯定还跳得好。啊，蛮好，哎，跳支舞，跳支舞。来一个。那么总在那13岁的想什么要带露露跳舞着呢？李玉丽个用意，露露本来舞厅里向过对吧？总在也想带你跳了摆了个后头，没面子。今朝的这么高级步，带你跳上一曲，面子扎足，所以要跳不到大家看。这个露露啊，红仔，阿拉来跳支舞给大家看看。哎，侬打我好吧？实际上啊哈，最好不语。搿种啥米拉像跳舞们，还有面子个呀！今朝跳舞。不是拿舞厅里，而是拿我婚礼啦。打我跳舞的人，还不是出动的副卡，而是我丈夫。而我呢，不是妇女，我是新娘子。所以两只手往上红在身上一搭，一个周身翩翩起伏。现在的露露，足下生风，飘飘欲仙。一三个姿势对态，重新做人啊！
露露这个虎啊，跳到40岁斤，身材好，马相好，虎也是跳得好，总在拍打好，所以大家看一头，哇，一片掌声啊！露露真是细手飞鱼的满足啊！这个掌声到舞厅里下吸入不动。我今朝不是马年，我不是结婚，所以心不是紧，对总裁父妹一些。这总裁本来就那云里雾里，本来是讲一时也没云多里去叫我丢下来的是讲，不对让不死两son子，但还那露露面孔上下还是来自一起。一个人心里想不说意思，啥你们理呢？夫妻的还没遇上喜喜了，妇女呀，本着的后事，见奴吃的谁死？这个一声闲话，三个一把刀望着露露心上，一身妇女。我总以为结子婚嫁之人，福州妇女是个良家女子，谁可以堂堂正正做人？所以我想方设法，叫总裁为我办婚礼，为我扎面子。想不到事与愿违，露露啊露露，你走至5年的妇女内想翻身，许下。你用上用时，这还不把人看不起；你用上用时，对不起对。搿些辰光，露露，微微加发短，加步大乱，眼里也糊了眼塘里，恨不得叫一声：“我是妇女，我是妇女，我不结婚的。”李那是得意呀！也是我今朝搿件生活灵个，我要看看那公美了，今朝那还下台。搿王老板真个甩个地洞走走，哦哟呀是把今朝真个阿拉道理来，水牢里依然半浪一浪，坐下来，不理好得了。宋来芬看见王老板这个恶狠狠的面孔，不过不要紧，今朝我是顺利在，我不进来破。现在最关键的人物啥人？总裁。大家在盯了那总裁上看，搿总裁一口没晓得，露露说服两子。哦哟，3年搭就不来哇哈！讲出你是妇女，那看啊，看人的眼光在边着。刚刚才是羡慕得来，我们和他的石岗边去讲去，
等得那李大妇女吃开门，大家这个恍然大悟，面孔上向一面孔呐看不起，妇女啥戏？哪么哪个？我太子露露做高师部下来，跟人家一个武器啊，生意不要做了，大子露露外头会应酬啊，都侪是这个样子的，搿生意会做得成功了，搿么哪办？总在想今朝我要凭我3寸不赖之实。也讲得呢，讲得搿点客人侪要佩服我，讲得露露心里也感激我。让那李娜500面子自家跑出去拉的，哎呀是时候，谁到了露露腰浪向，露露，红山，与我红山辣海，我冇急，我会让侬难看的。各位。大家请意啊！听我总裁来讲两句。今朝我非常高兴，李娜妹妹来参加阿拉个婚礼啊！而且讲阿拉露露搭其是同学，侪是妇女，这个需要出阿拉露露个底牌来，蛮好。其光子么生得我将来满满框框，的确，阿拉露露是妇女，不过。几个妇女，我是弟子灯笼寻得来的。我晓得你是妇女，我就是要讨你做老婆。各位，请大家听一听，我有几句闲话要对大家讲。李娜妹妹，我要奉劝侬，一个人讲闲话要积德，不可以缺德。露露是妇女。妇女哪能不太对的？各位，听我红山讲几句。各位，我是喜极良友，成了心。大美人，说声美，不及心里美。千家人有一颗热良心，他们思想在帮河当今。贫又饥于女又生，那几下偶在之人，谁又讲我的岳父是少许人为民归隐，撇下了一家老小落去神，那周某母亲否能力，弟弟妹妹哭不停，开门切是一天不能定，等日家中出国病，定量大事靠人，够没了他下决心，太了河须美身，否口内后进不听，不够一米与身份，为了弟弟妹妹读诗文，为了周某母亲口人生，口里他黑泪没下雨偶你淋，他们扎了多少人一类腹中疼，吃鱼偶你不如人，我们理想心肉痛在心，
今欲口亲恩狗儿我一手须如举两婚喽喽啊我们从今哈哈家里也不为你一口水上的心，把你封在水，把你贴在心，当你王母娘娘一不应，我与你杀虎谋落狗光阴永生永世是不离龙龙，我打侬讲，做妇女不是侬的错，总是全世界人在看不起侬。我还是要侬，我当侬就是我的王母娘娘。露露感动啊！想不到你总在会得讲出实干一番，所以我家对自家说。夫人总在将来对我是好是坏，你今朝这个一份心，我够没了，永生永世不会忘记，也就努力撑起来，两个的紧紧相拥。搿点冰靠在眼头上，哎呀，想不到看得这样一幕情景。本来嘛，总在这样的男人嘛，也看不上眼。各位露露小姐是妇女，是家人看不起。现在不里都这样一来嘛，我觉得蛮感动。非但不看不起，心里想他反而产生是敬重之意啊。李娜公些辰光是尴尬至极，本当今朝也过来吃吃那公美路个菜，想不到你做红菜，反而让你这种面子，心里想搿点气唔去吃嘛，嘴边上像个吃气筒，往来背，我跟你。王来北京这下个地动走走呀！哎呀，那个女人这个阿拉到台来，面孔长得通通，我们彩不彩的，立起身来忙身行的一把的。哎呀，刚你觉得我的面子，面孔红带的已经跟着王来北带着个带出去呀！这总才是开心啊！各位，哈哈哈！今朝呢，我请大家吃西去，大家开胃畅饮啊！那叫啊，今朝吃西去，明年今朝。我要请大家穷台来，露露啊，红仔，侬一定要当我养个儿子。我们大家想蛮开心了。露露么讲不是总裁，皆大欢喜。那么为你养儿子，这样开心啊！事体后头是不得了，矛盾重重。那么到底呢，还要何为继续？